这是一般的那个护士服的制服，这哪是一般？你有改吧？有，改紧又改紧，改会像修女啊。这个改了，哇塞，为改的很可爱，身材完全是哈、哦，表现厉害厉害，牙科要这样才是对的，像我们天天洗，对啊，每天都说痛，可爱的甜美可爱哦，哎呦，一期直播34万哦，哎呦，34万哦，34万厉害，34万哦，哎，你一看这种页面你就知道是什么直播，当然，对，他都有在看，随时抓住这个流行的，他的人生除了来电视台就在看这些，当红了。哎呦，那笑容蛮甜的，对，甜，都蛀牙了，哦，好甜，对，给我有点感情啊，来欢迎，欢迎宁轩，雍轩，宁轩，宁轩，大家好，你有来过吗？好像有，哎，就是那个什么记忆力的那个，是不是？是吗？对，没错，都没有来过，你怎么会？哇，你好有记忆力哦，当时记忆力那么烂，你现在记忆力那么好，当时我们那一组猜错了。哦，我们是赢的嘛，最后是赢的，但我们猜他猜错了，所以我们记住了，是没尺师嘛，对不对？你好，你看我也记得，对，那是因为前面有写，然后上有写，而且生活照3张嘛，你看我也记得，来，请看，哎，清新，可爱，再下一个，韩星，哎呀呀呀，在露营啊。不是，哎，露营在台北的街头自己拍的，哦，对啊。哇，你台北街头你露背也露太背了，是吗 ？OK， 下一个就是平常出门。哎呦，好，这个你一定知道，你哥一定知道，你讲出来，讲出来，可以的。等下，就什么？没有打不中，打额头。哦，这样，东南亚，澳门。这里没去过，跟澳门很像啊。你有去过澳门？我没去过。我有去过澳门，但我没有看过这种澳门的海滩。有吗？或者是饭店里面自己打造的？对，澳门什么事都做得出来，漂亮。是哦，我是真的没有去过澳门。好了，打个赌，不要了，不要了，不要了，来了，一起啊，一起，不叫吗？不叫一起，来干嘛？完全不，来低额头。你为了钢琴开直播，为什么？因为平常的生活花费就是，其实已经差不多。没办法存什么钱，比较舍不得再就是花这么多钱去买一台我自己喜欢的钢琴。你也是学音乐的？没有，去年才开始学。去年开始学，买什么钢琴？浪费，学了18年。因为在家练习，你可以用租的就好了。因为那台钢琴太美了，不是，就会想要用它。不是，你就先画一个啊，画一个琴键盘子哦。只是买那个贴纸，对不对？钢琴贴纸，贴纸都浪费，用画的。它没有声音嘛，它要有声音，还是要有声音啊？对啊。然后后来呢？后来我就慢慢的就是加入直播，然后去想要买钢琴赚钱，去慢慢存。那你现在这个你哪首歌曲除了小蜜蜂之外还有什么歌？两只老虎吧，神隐少女。神隐少女，哎呦，去年开始学，现在神隐少女了。可是我还在。就是还在练当中，因为《神隐少女》这首歌曲不得了，要弹出他的感情，弹出他的那境界不容易。尤其那副歌，哇塞！对啊，你为什么一点应该会唱吧？为什么一点的怀疑的脸？真的不知道那首歌不能唱，他可以哼啊，这个不能哼。你要不要脸到底？你一定要吐到草吐成这个样子，真的。他在讲了，讲到好像对。哎呦，护士服吸照片太吸睛，哪一张？哦，哎呦，哎呦，哎呦，这好可爱哦！哇塞，这个你啊，哦，哦，哎，这个可是这个护士服会不会太特制，就客制化的感觉？你是去定做的吗？没有哎，这是一般的那个护士服的。这哪是一般？你有改吧？有，改紧改啊！有，改紧又改紧，改会像修女啊。这个改了，哇塞，为改的很可爱，完全是哈，表现厉害厉害，牙科要这样才是对的，像我们天天洗，对啊，每天都说痛。哎，那你在就是所有的这些上面，你都会去看到没？你都会加他好友？千方百计的想办法找到他本人，因为像前阵子那个Lamigo，那个他Lamigo不是每次都有那个 camera 吗？会抓漂亮的女球迷，对对对，这样你也找。哦，那个前阵子他那个很有名呢，有Lamigo超有名的，他 YouTube 点阅也是超热，也要几百万的一个非常漂亮的球迷。然后呢，我就是认真去找了一下，结果然后我就找到他本人了。哎呦，但是加不到他好友，为什么呢？为什么？因为他好友已经满了，就要关掉了，加不到。
觉得很可惜。那你为什么不去他家楼下等他？楼下的就没有这么漂亮。然后就逮捕。他哥哥是警察。对。但是可是那个拉米狗真的很常发现很多很漂亮的女生。那为什么我们在访问这么漂亮的女生你要讲拉米狗？啊，因为那刚好想到了 Migos 的事情。等一下，你的工作邀约是和粉丝饭局的业配文，粉丝饭局有业配文，这什么意思？有，他就是会请我在一些直播上还是 IG 上跟大家说，哎、欸，我有一个吃饭的活动，然后就是邀请大家来参加，那我就可以抽里面的抽成跟收一些小礼，那叫聚餐吧。是，对、啊，你是聚餐的主角，办活动之一，对，大家就是邀请粉丝来，我知道，就是有点像座谈会，见面会，见面会，但粉丝进来是要交一点小费用，对，我是觉得这里我觉得比较奇怪，我就没有参加。他刚刚这种你会不会去参加？如果见面会我会参加，像山上优雅的那见面我都每次都有去，不是，我是说这种。哎，我其实我自己也办过见面会，哎呦，我自己也办过。谁来跟你见面？就是那时候我自己生日的时候，然后我就自己办了一个生日的，然后恳亲哦，对，不是恳亲啦，爸妈来看你。其实我自己也办过，大概也收一两百，我跟别人一起合办。啊，你还敢跟他收一两百？主要就是见面会兼表演啦，那时候跟大学生几个好朋友一起办的这个。什么样的场地？我们在那个板桥的一个展演空间，不是展演空间，大概现场来了大概七八十个吧，然后就大家聊聊天，这样很多，有表演，七八十个很多，所以我觉得其实有见面会是蛮合理。那没有那些酸你的人是来攻击你打你的吗？也没有，主要也没有，他们也没有愿意花钱来。哦，对对对，他们在门口堵你啊，你不要拿着女棒了。赶紧的哦，你在开戏啊，赶紧啊！无安尼啦，赶紧啊，赶紧啊！无安尼啦，好有压力的见面会啊！哎，所以直播的时候，粉丝也喜欢叫你唱歌。哎，直播通常不是都在唱歌，很爱我唱歌。唱完给你5000块台币的礼物。因为我在直播上我是从来不唱歌，我连去 KTV 我也从来不唱歌。臭屁！为什么？臭屁！直播去 KTV 干嘛呢？我直播就聊天。对，说那你去 KTV 干嘛？喝酒。就是吃饭，吃水饺，牛肉面，牛肉面，对，牛肉面很好吃，炸鸡组合。你好屌，你好屌哦！我也拼盘，菜单都不要。炸鸡组合，所以你的直播都没有在唱歌，从来没有，都聊天。因为唱歌不好听。怎么讲？客气了，不要客气。真的，我唱歌不好听。唱一句嘛，然后就是粉丝他们是就是。拜托我唱，对啊，我很久了才唱，拜托了，拜托了，一句。好，那今天为了国光唱一次。可是我要先说，我真的唱的不好听。没有，如果你不想唱歌，我们怎么会这个虐待你？对不对？那你跳舞好了。那唱歌好了，这唱歌我们都用逼的啊。来，其他学员，我们接下来带来歌曲是你想唱什么呢？啊，我们带来老师跟你。我开玩笑，唱什么歌？心灰灰。行还有一个 OK 来 View 可爱要数量数量你哇滴呀滴哩哩，来看外出好了。咖喱两毛两滴滴哇，贵啊贵出滴，奈何是假的哎呦。抓到。心会亏，我心会亏，那是最后对你讲。快点心会亏，我心会亏，那出名。我明安安 OK 哎哎哎你果然没错真实的你天哪今天这一段是做解密你就告诉大家为什么不唱歌而且你刚刚一唱这两个人看傻眼那个表情是真你们不要这样好不好态度好一点